走。可是，普丁本来想说我要出大绝招了，没错，因为我最近真的很丢脸，挖名转导会，全世界都在怀疑说，我到底有没有能力继续统治莫斯科？我到底有没有能力来统治各方的军头？结果说，我要发动一场战争，我调集了18万最强悍的部队，压箱宝，我全部送到乌东地区。可是没有想到。后院竟然发生大爆炸，而且最近普丁开始挖民转导会啊，在国内在国外都受到大家的质疑的时候，他现在呢两面出击，怎么出击呢？两面出，他第一个在上合会里面就说，我们俄罗斯现在是前所未见的团结啊，然后面对武装叛变的企图的时候，俄罗斯的政治圈还有社会整体形成统一战线，明确团结一致，对于祖国大地的命运责任感上升，也就是说他强调什么？我现在俄罗斯我罩得住啊。对，那因为上合会这些国家都是他的骂。他以前的很多加盟共和国，那些巴基斯坦啊，还有中国这些，他当然要对他们讲啊。对，如果他等于说，我现在还是老大，我说了算。好，那除了老大特别强调政治圈对社会整体。组成统一战线，所以有此地无银三百两。对，统一在我之下。我们都说嘛，最缺什么就要讲什么。好，那当然不是说嘴巴说说。这个俄乌战争的这个所谓特别军事行动呢，我现在在派人过去。你们说我打不赢，我现在调了18万，18万里面他讲到这个风暴 Z， 也就是说跟所谓普里格金的部队一样，就是从这个所谓军营里面筹的穷凶恶极的部队，我也去了。然后他空中突击部队，我也去了。空中突击部队也去了。国土安全部队我都去了，我调了18万精锐部队，这是他应该最后的压箱宝，都调过去了。调到什么地方？调到乌东战场，从利曼一直到这个巴赫姆特这个地方，我调了18万。他说敌人的主要部队就在这个地方，我现在调18万过去，我要跟你做决战。压箱宝都出来了。可是问题是，宝姐你知道吗？市场你做了这么多，问题是你现在后院不断的失火啊。怎么样失火呢？第一个，我们现在讲在顿内茨克，还有包括在扎波罗热占他们俄罗斯占领的地方呢，频频的出现弹药库被炸。要么就是机场被炸，你看这都是在俄罗斯占领的这个区域里面，包括说像这个亚基米夫卡，还有包括说马科耶夫卡这两个地方，在顿涅茨克跟扎波罗热到处都是爆炸。好，那不止这样，连你莫斯科也是啊，莫斯科有一个这个弹药库爆炸，有一个机场爆炸，然后而且靠近你说这个刚刚那个就是莫斯科的弹药库，都大家都发生非常多起爆炸，而且无人机都飞到你莫斯科去攻击你了。那这个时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明明说我罩得住啊，就没想到你的我统一战线了，对，你后院一直不断的失火。好，那你说你统一战线，问题是现在这几天有人出来跟你呛虾。这个沉默8天之后，普里格金跟你这个千军万马来相见啊，他现在开始抠所谓的这个普里格金的部队回来吧，团结在我之下，而且他还呼吁什么？他还呼吁俄罗斯人民要支持我的瓦格纳集团。那你这是什么意思啊？明明叫你滚出去俄罗斯，你现在要支持你干嘛？所以显然，目前为止。普丁说团结在我之下，可是问题是目前内忧外患还是持续在升高之中啊。事实上，现在对普丁来讲的话，他什么地方会埋下重兵？一定莫斯科嘛，他因为他现在根本不知道敌人从哪里来，所以莫斯科其实他重兵都压在这个地方，所以理应不应该爆发这种事情、啊，就没想到还是爆发这种事。你看，这是莫斯科的弹药库爆炸，这个距离莫斯科市中心是非常近，他们当地一个非常知名的这个弹药库，就你看就这样爆炸，炸了哇，这个大概很多莫斯科民众都看到就是吓一傻，到底是谁来炸？不知道，听说是很多无人机啊，就飞到这个地方，然后就直接给你炸掉。到底是不是这样？因为现在都是传言，也没有人看到说是什么武器来攻击。好，那除了这个之外，还有什么？这努夫科沃的这个军事基地，这军事基地是他们军队的所在地，而空军的所在地，这边还有驻军。就驻军来说，听说也是无人机进去攻击你，就攻击你之后，这个军事设施就被毁掉了。那被毁掉之后，保全你知道怎么办呢？他们原本的很多飞机啊，很多飞机、军机还有民航机啊，要停在这附近就停不下来。你看他们就在空中绕来绕去，绕来绕去。为什么？因为现在机场没办法降落啊。你说这个就是他们现在的飞行图，对，他们不能降落，只能在空中绕来绕去，绕来绕去。原本要降落这个地方没办法，所以机场被炸了。还有另外一个库宾卡机场也是一样，也就是说这两个机场都被炸掉之后，你很多军事基地或者很多机场。没办法下去，所以现在目前为止来说的话，整个俄罗斯，你是说，真的如同你普丁讲的吗？好像统一在你的战线之下，你真的罩得住吗？怎么会在莫斯科当地都爆发这种连续3个地方有爆炸的这个状况？好，所以刚刚讲到，你现在是俄罗斯占领的地方，你现在在莫斯科的本镇，不，俄罗斯的本镇莫斯科，
全部都被攻击进去。是，那问题是谁攻击的呢？大家不知道。另外一个好，在俄罗斯占领的这个马卡耶夫卡这个地方，这个地方是在顿内兹克。顿内兹克也是俄罗斯很早就已经占领了，就占领了没多久说，哎、欸，现在也是出现大爆炸，大家也不知道为什么会突然之间就爆炸。你看这，嘣，然后炸了当地民众。所以说，导播，我看这张照片，你说这张照片就是马卡耶夫卡炸的，你看嘛，马卡耶夫卡炸的，居然出现一个人脸。对，欸、他们说。那有神域的味道。对啊，你看这个很诡异的这个状况，而且炸了非常多、非常巨大的爆炸，这到底是谁炸的？大家不知道。你看，就这样轰一声，马卡耶夫卡，整个这个所谓殉状云就这样出来了，哇，这样很大的一个爆炸。好，那不是只有这个马卡耶夫卡这个地方，然后在扎波罗热也是啊，扎波罗热这个地方来说的话，他们也是这个地方，你看扎波罗爆炸的这个地方叫做亚基米夫卡这个地方，而且它靠近克里米亚。这地方也发生爆炸，那炸完了之后，这个变成是这个断垣残壁的这个状况。所以到底是谁在炸？俄罗斯的这个占领地区，扎波罗热、顿内茨克都有爆炸，莫斯科有爆炸。哎，好像不是如你普丁说的，哎，好像万无一失的这个情形嘛。而且是说，昨天特别提到，就是普里格金已经消失八天，对，消失八天，在7月3号的时候突然公布一个录音，41秒的录音，哎。他并没有撤退，他也没有认输，他向俄罗斯发出什么动员令，对，发出征兵令，这个征兵令是直接跟瓦格纳军团，而且他们要消灭叛徒，哎、欸，他这个话才刚刚讲完，莫斯科就爆炸了。没错，好，莫斯科目前出现爆炸之后，大家都说是谁干的，很多人指指是普里格金，为什么？普里格金在这个失踪的这个没有音讯的八天之后，他在 Telegram 上面公布了41秒的谈话。这个谈话的大意是什么？说我们过去的这个行动是正确的。那我们认为说我们这一次的这个巨大的成就，相信不久的将来，我们你会看到我们下一场的这个胜利，还有下一场胜利。然后同时呢，他就希望俄罗斯民众支持我们瓦格纳集团。那所以那是什么意思？那你而且他现在还要继续征兵，因为为什么？因为后来记者也真的打电话去这个瓦格纳集团，瓦格纳集团说，对啊，我们在征兵啊。他说，哎，你们不是要离开吗？啊，不然你跟我讲句话是什么意思啊？他确定我们会征兵，而且他说我们还有训练基地都已经传好了，在俄罗斯的南部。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我就讲最近有非常多诡异的事。第一个是啊，俄罗斯连续的大爆炸之外，俄罗斯的卫星系统也被攻击。我们讲他们不是有个叫 Dozo Teleport 的这个卫星吗？对，这卫星来说的话，哎、欸，照理说卫星是很难攻击的，就没想到卫星居然被人家不知道什么原因就瘫痪了，4颗卫星全部瘫痪。台湾说：“哎、欸，好不容易修了一颗，现在还有3颗也是在办这个跑的速度非常慢，还没修好，只有一颗好。那到底是谁这个能够害进去？而且很多人就说那是美国、啊，但是我跟他讲，美国的几率很低。为什么？因为卫星讯号是所谓的点对点，你一定要像这就有点像什么内网。对，以前有点像这个美国去炸人家的核电厂，是用了很多病毒，然后蠕虫病毒在那边跑，中了之后才能够爆炸。那你觉得这是美国做的事情？不可能，外面都只是普里格金，因为普里格金唯一。”知道他们内网的任何的东西，所以他是最有可能会去瘫痪的。所以现在摆明了就是普里格金，所以现在整个很多证明都说普里格金他根本就还没有要认输，搞不好他在筹划下一场更大的这个计划。而且石头，你特别今天提醒我说，哎、欸，要看这一张照片，导播，我们看这个是普丁，哎、欸，针对一个小女孩，哎、欸，普丁、欸，对，这个小女孩送上鲜花，敬上拥抱，对，为什么拥抱跟鲜花？因为这个小女孩就是来自南部的一个城市，對，没错，你说。这个跟普里格金也有关系，是因为原来这个小女孩出来的地方是整个俄罗斯南边最贫穷的地方，这一次俄罗斯的军人很多就从这个地方开始征召的，没错。普里格金之前曾讲过，你怎么对待军人的，你让他们送死，你没有给他们好的抚恤，这个也在俄罗斯已经开始扩渲染开来，所以他要米平这样的渲染，他要讨好俄罗斯的南部，所以就演了这一出戏了。对，我们什么时候看过这个普丁这么的慈祥？你看他还站在这个小女孩后面，还跟他说：“哎、欸，我们现在怎么去弄这个？我们这个操作的这个在这个战情室里面是怎么样？”你看为什么7月4号他为什么要在这个政变之后呢，要演这样一出戏？因为这个女生呢是来自所谓的这个达吉斯坦的这个共和国。达吉斯坦，那达吉斯坦是什么地方啊？它其实是在高加索地区。那其实这个地方是过去俄罗斯最贫困的一个地方。哦、那最贫困的地方呢？所以他们最好征兵。普丁说要征兵的时候，哇，这个地方很多人都愿意去当兵，因为当兵的这个费用还蛮高的。甚至这里面来说，我跟大家讲，普里格金的很多部队人员也是来自这个地方，所以这个地方人呢，对普丁是又爱又恨，对这个普里格金，
反而他们会更加尊重。啊、为什么？因为普里格金你给的钱比较多啊。对。而且普里格金给的钱比较多之后，而且很干脆，而且他还很体恤这些人啊。你这些普丁那些送死了，你有为他们做过什么事吗？没有嘛。所以为什么普里格金要讲这样一句话？那为什么他马上要说，这个达吉斯坦就在这个位置？对。那在这个乔治亚还有亚塞拜然这个地方，是在里海这个位置，他为什么马上就要见这个小孩子？而且你看。他对这个小孩子多么亲切，是还直接指，懂你看吗？这个是他多神秘的地方，对，居然一个一个指告诉他说这个怎么使用的，对，而且他还在那边说，我们呢，这个我们不是只有让你来参观，我们还为这个达吉斯坦共和国了，我们还提供了大概约莫50亿卢布5560万美金的，我们要去这样，而且你看他坐，你看他还这样。跟他说没关系，你就坐上去。你看你什么时候看到普丁这样这么和蔼、啊、哦，你坐没关系。然后那个女生还有点害怕说，来来来，我跟你讲怎么做，你看。你有看过这样的补丁吗？当然没有。对啊，所以显见他要拉拢这些军人，他也知道说，现在人心浮动。好，那为什么要达吉斯坦？我跟他讲，因为过去一段时间他们征了非常多兵，对，所以呢，在过去从去年到现在为止来说，达吉斯坦爆发了非常多反对普丁征兵的，就那样，他们就上街头去抗议啊，去抗议啊，去抗议啊，然后很多人就这个样子啊。那结果这些人呢，看来他们是最有可能反的，尤其是你看这一次这个所谓的这个普里格金从南部打上去的时候，事实上南部很多地方。为什么会让他如入无人？没错，因为这些地方都是比较贫困的地方，你过去可能照顾不到，所以现在普丁惊掉了，他怎么办？赶快去开始去拉拢这些地方。所以你看，虽然他在上合会议里面讲得非常清楚，整个国家统一战线在我的之下啦，那我要征兵啊，派18万部队到这个乌克兰前线去。可是问题是，私底下其实他心里还是毛毛的。好，喂，刚才讲到的，现在普丁为了讨回颜面，在这个普里格金的这个兵舰，这让我太丢脸了。而且你可以如入无人之地，直接距离莫斯科200公里的地方，我连阻挡都没有能力阻挡。我还是透过政治权传输你到，好，我要讨回一城。讨回一城干嘛？我知道在乌东战场上面，乌克兰战场上面，我要扳回一城，我要取得一个胜利，我才可以重回我的荣光。就我还刚刚讲到，现在他已经调集18万的部队，而这18万部队，刚刚司徒讲，有最恐怖的风暴 Z， 他连这个空中特警队。所以神秘的部队全部都动上了。现在目前是12万打18万，12打18。对，俄罗斯它目前有18万，特别是在这个库皮扬斯克跟利曼之间，它的战线就布置了12万人主力在这边。但问题是，乌克兰后面源源不绝，还会前仆后继的把用火车、用这个部队把乌克兰的军人往前送。你说，乌克兰最神秘的部队，也就是送到北约训练的10几万人，现在也往前线移动了。过去这段期间，我们谈到乌克兰整个状况，现在开始要进行一个主要的主角战了。因为我们看到泽伦斯基这个总统阁下，他也在前阵子讲说，我们不要再等了，因为已经打了1年多了。现在这个状况，天气的这个条件也允许，他们准备要打。现在主要三个战线虽然是这边乌克兰12万，而俄罗斯有18万。可是你要知道，现在目前乌克兰的它的斗志昂扬，而且很多的这些设备跟武器都已经到位了。分三个路线，乌东跟乌南，它全面都要把俄罗斯的军队给推回去。那把这个你要注意哦，无人机在这场战斗已经打了1年多，我们知道无人机不断的在这个战场当中呢出现，而且两边俄罗斯跟这个乌克兰他们都使用，所以怎么办呢？现在可以看出来，乌克兰的军人们，把这个你注意看啊。我不但有刚讲的美国这个武器帕拉丁，对不对？之前还有其他的东西，他把 AK-47 这干嘛？6把串在一起打俄罗斯的无人机，你看多厉害啊！我看了我也吓一跳啊，有没有？他怎么做？他把6把的 AK-47 全部串起来以后，用操作者去，你只要过来我就打。对，你过来我就打，有没有？这是自制式的啦。AK-47 已经可以连发了。我用6把连发。对，他6把连发，那打什么？打无人机。所以无人机已经这次战场当中非常重要。所以 AK-47 串起来，这我真的第一次看到。真的，我不知道有没有用啊。其实乌克兰本来就是军工大国，乌克兰人本来就是最会制造武器的一个国家。现在居然用6把 AK-47做一个防空炮，这代表什么？宝杰，为什么我特别讲这个？因为代表说，就算我没有先进武器，我也想办法要对付现在对乌克兰来讲最影响很直接的无人机。第二个，美国有给 APKWS 的这个销毁器，它是个很长，你看它这个炸弹整个是一管是4发，它可以直接上去打无人，它这个是专打无人机的，所以这是正规武器的。所以正规武器有APKWS。他专门打无人机，还有 AK-47去打。那你说无人机打，我把它打下来。那如果没打下来呢？没关系。现在你看乌克兰的坦克车上面，你注意看到那个吧，你看它特写，它上面罩了一个笼子，有没有？它怕这个有没有？这个柳叶刀无人机来攻击的时候，直接打我们坦克车。我外面再多罩一个罩子，让你打不进来。所以这个就是乌克兰现在目前的整个战争的准备。最后，我要跟宝杰哥讲什么？
就是现在目前整个战争是需要很多鼓励士气的故事来告诉乌克兰军人我们会赢。这个人呢，基本上呢，他是一个现在目前乌克兰的英雄人物，他的名字叫做 Marcus。他有多厉害呢？这个军事长 Marcus 他有很多的故事，所以乌克兰的老百姓跟军人现在把他当成英雄，他还跟泽伦斯基照相，因为他敢进到前线。现在乌克兰传说的版本是说，他可以直接进到俄罗斯的部队当中呢，他直接进到俄罗斯的防线，还使整个俄罗斯两个连哦。他的部队挺进去，有那两个连，俄罗斯人直接把他武器抛了，就往后跑了。所以他可以直接，有点像是乌克兰兰波，不是，那你像101空降师二战的时候的温斯特连长，他可以直接直刀插入，把这个俄罗斯的军队两个连，因为他的这个整个打进去以后呢，把武器直接丢在地上，全部往后撤，而且呢，他就直接在他已经这个怎么样打胜仗的这些俄罗斯的这个军官的尸体上面，在那边睡觉。他敢躺在俄罗斯的尸体上睡觉，然后有一些是俄罗斯的这个军官，因为被俘虏了以后，跟他讲说：“对不起，请你不要杀我，我在我的家乡还有老婆小孩等我。”他当场就呛他说：“你们俄罗斯的军官，你们俄罗斯的士兵，有屠杀、奸淫多少我们乌克兰的妇女？”所以呢，这些故事流传回来之后，现在好多人在关注他。那乌克兰把他当成英雄，乌克兰的这个民众呢，也看到他跟泽伦斯基总统阁下照相，他们相信，因为我们有英雄，我们可以把俄罗斯的军队给打回去。董事长，现在俄罗斯的状况真的引起了全世界观察家的注意吗？真的没有我们想象的单纯吗？刚刚看到，这个莫斯科的大爆炸，你在莫斯科里面呢，是一个现在整个俄罗斯防卫最严密的地方，竟然发生大爆炸。不是你发生大爆炸，你有两个机场，一个军事基地也发生大爆炸。而就在这个时刻，刚刚讲到普里格金发表41秒的演说，还讲说，我现在要招募士兵，是直接跟我签约，不是跟俄罗斯的国防部签约，还讲什么？我要取得下一场胜利。对，那我先问一个很简单的问题：这一次的普里格金的叛变到底是成功还是失败？好，所以这个问题先讲个定义问题。对，他并没有完全的失败，虽然现在还有发言权嘛， 对不对？这很简单。第一件事我们这样讲，然后第二件事情在讲的话，你知道吗？到今天为止，在俄罗斯这个战场上，他们总共有多少雇佣兵？你知道吗？多少支不同的雇佣兵？你说跟瓦格纳一样的雇佣兵，瓦格纳是其中一支，对，总共有37支雇佣兵，包括车臣，对，包括连这个国防部长塞伊古，对不对？他自己本身还养了一支私人部队，绍伊古自己有私人部队，有私人部队啊，所以你知道你要了解这个结构问题啊，所以你说这一次当然是看起来就是瓦格纳跟普丁的挑战嘛，然后挑战结束了没有呢？先爆炸出来了嘛？对，还没结束嘛？还没完没了，他还在两边在角力当中嘛？难怪布林肯讲这只是第一集，还有续集。但是这个角力目前谁占上风？很简单，普丁占上风。普丁在上风，普丁稳住这个局面嘛？稳住这个局面之后，可是我现在跟你分析，就是说他有37支雇佣兵的部队，各属各种不同的地的势力。那这个当时这雇佣兵怎么兴起的？比如说举例来讲，他有一支第二支最强大的雇佣兵，是帮这个某一个寡头在非洲雇油田的，他们后面非常多的财富啊，还有矿产、还有钻石矿。等一下，在非洲雇油田的不是只有瓦格纳，还有别的雇佣兵。有啊，他是最大的能源公司下面就有雇佣兵啊，他的部队就跟瓦格纳差不多大啊。对啊，他这一次也参加了乌克兰的战争啊。他也帮这个普丁的忙啊，因为他们都是股东嘛，对不对？股东。好，可是这支雇佣兵的力量还是存在，所以他们有好几十支。换言之讲，讲简单一个概念，就是在莫斯科的这个战这个国家里面，他们的各种力量是有很多寡头跟军头是结合在一起的。对。他们手上是拥有重兵的这些的财团呢，这个多补啊。对，现在开始大家各凭本事了嘛。可是你要知道，这里面你要知道，目前来讲的话，俄罗斯有没有力量反击嘛？没有力量了嘛。我讲个最简单的例子嘛，西方统计打仗打到现在为止，俄罗斯总共消耗了1000万发炮弹。你知道俄罗斯一年可以生产多少炮弹？多少？100万发炮弹，把10年打光了。所以打光，你后面就没有能力支撑了嘛，对不对？他消耗了2500辆坦克车嘛，他一年可以生产多少坦克车？200辆。他现在怎么办？补充不上来嘛，所以他现在连后勤的军火的补充
通通产生问题，根本没有力量才做反击的动作。然后呢，整个战线的整个前线的战线的那个长度有多长？有1000多公里、啊。他1000多公里，你说怎么你没有办法防嘛？你的地雷区再广泛好了啦，因为它有很多很大的雷区，因为它很大的雷区，原来照讲你应该是攻击，对不对？对，你攻击你搞雷区干嘛？就跑啊！雷区是防御性的嘛，不是攻击性的嘛。所以呢，现在怎么办？因为这个前线呢、太长了，太长造成什么？造成乌克兰有个机会，什么机会呢？他就到处啊、开始用火力侦察，就是我先开始派几个营下去。然后后面有预备队跟的，先开始去开始扫雷侦察，然后无人机，然后空中的各种直升机开始到处去戳你，东戳西戳，一直找你的弱点，找到弱点开始就攻进去，搞到弱点最后变成佯攻，对，佯攻跟主攻，它不断的搭配，就把你的俄罗斯的部队搞得你精疲力竭，你知道吧？整个战场等于是完全在一个被动的情况之下，守也守不好，打也不敢打。所以完全目前是被动情况，但是乌克兰是不是一定会赢？乌克兰也有困难，他的困难，因为乌克兰现在大问题在哪里？乌克兰已经变成了西方的武器实验场，所以他的武器种类太多了，他多到别人说他的整个协调战力出问题了，他变成武器实验场，这个然后大家每一家都在那边干，他最大的成就就是爱国者飞弹把那个匕首打下来，对，打下来之后，你知道谁？你知道那个爱国者飞弹雷神公司开香槟请客啊，赚翻了，不得了啊！他把匕首打下来了，这个业绩在全世界可以让他卖多少的，这发了多少的财啊，对不对？所以你知道这个整个情况会变成两方都有各有各的盘算在这个里面，但是目前很清楚，就是说现在目前据说。乌克兰现在准备筹备一个大型的秋季攻势，准备秋季要开始打击。但打讲归讲，到底秋季攻势打到什么程度？你刚刚也在开始我们也聊到，他准备在西方所训练的十几万的这些战斗部队，对，准备在最后在这秋季攻势里面大量的投入。但投入是不是能够翻转这个事情？我觉得在翻转这个事情的同时。可能莫斯科的内乱已经变成更严重，那现在最烦恼是哪一个国家？中国吧，中国大陆啊，烦恼，因为他一直在搞啊，搞的，所以你知道吗？最近的中俄边界的中方的战备现在非常严重啊，升级了。当然，但万一你要打过来怎么办？对不对？万一你这边有产生这个流亡怎么办？人口又开始逃亡怎么办？就很多奇怪的事情会发生。辉森。7月4号，现在美国出现了一个新的传统，大胃王比赛，就是吃热狗比赛。结果呢，大胃王现在很多地方非常流行，有个地方开始禁止。中国现在要求，在四川啦，在福建啦，在广东很多地方，你不准再有大胃王了，不可以吃大胃王。理由什么？你不可以浪费食物。这么严重吗？你吃个多吃两口饭，会有影响食物吗？结果，美国日本前农林水产大臣玉泽德一郎，他居然讲，他是个台湾专家，他是两岸专家，他居然怎么讲？你要注意，现在中国如果我大胃王不能吃，就代表什么？你缺粮了。他为什么缺粮？搞了半天，乌克兰打仗，中国的粮食进口一年少了800万吨。对，所以他们现在在讲事实上呢，光是从禁止大胃王比赛就可以看出几件事情。第一件事情，中国的粮食可能以前有800万吨是依赖乌克兰那边进口的，对，现在这800万吨没有办法进口了，所以他就说这个在他们整个。难怪习近平这两年这么紧张，对，为什么以前以前是退耕还林，现在是退林还耕，把非常美丽的花园全部拿去种菜，我想有这么严重吗？搞了半天。你最大的粮仓，中国最大的粮仓居然在乌克兰。当乌克兰打仗的时候，中国最大的粮仓没了。对，所以他就心想，然后他还有换算哦，他就说，我们每一年中国从国外进口的是粮食大概3000万公吨。三千万公吨里面，从乌克兰最主要进口国救了进来了800万公吨。我们中国人啊，以前很浪费啊，浪费多少？大概浪费了3300万公吨的粮食。所以换句话说，如果乌克兰这边的进口减少了，那你不能浪费啊。如果你像以前那样浪费的话，就会产生中国缺粮的问题。所以这个一般来讲。俄乌战争让中国有缺粮危机。对，然后呢，因为这个人非常特别，你刚刚提到了，他除了是当过两届的农林水产，就有点像我们的农委会主委之外哦，
他还当过国防部长哦，日本的，所以呢，他非常懂得粮食跟国家安全的一个关联性。他说，其实不要小看中国去禁止这个大胃王事情，因为他有可能为了出兵台湾而进行相关的准备。这跟出兵台湾有什么关系？因为他说，其实一个国家要攻打另外一个国家，几件事情不可以少。第一个，其实当然是军备嘛，就是人力这个部分；第二个就是粮食啊。如果这个国家要进行攻击另外一个国家的话，粮食不可有短缺的问题。所以他从中国禁止大胃王比赛，然后延伸到说中国禁止中国人浪费粮食，进一步延伸到说，这代表中国可能在为可能的攻台军事行动进行相关的准备。因为他特别强调，没有粮食，军队就没有战斗力了。对，所以呢，他就说，总不能打仗打一打说，哎，不好意思，我们缺粮，我们先不打，不可能嘛。所以他光从这件事情，他就讲到说，千万不要低估中国禁止大胃王比赛。对啊，这个是108颗的这个馄饨。这108个的炒手是看谁能够吃完，比赛不能进行了。福建有一个餐厅比赛什么？哎，你给我吃汉堡也不能进行了。而且你知道他这个福建这个大胃王汉堡，他是吃30分钟要吃完3斤的肉。那3斤的肉，我觉得其实很多，就没有想到他经常说这个也被罚，而且他们罚什么？他们就有一个反食物的一个浪费法，反这个粮食浪费法。哎，罚款10000人民币，也还不是很便宜。中国还有反食品浪费法，对，所以而且是立法的，所以他们光从这整件事情就看出来，他们认为哦，中国有几个状况，第一个可能真的有缺粮的问题，第二件事情是中国有可能在为武力攻台或对台湾采取军事行动进行相关的一个准备。好，难怪你看到习近平最近的演说充满了忧虑，充满说，哎，我们已经失去了当年的精神。我想你干嘛那么紧张？第一个，搞了半天，你有缺粮的压力吗？第二个叫，哎，年轻人的失业太可怕了。是，年轻人失业多可怕？我们都知道一个数字，是大概就是说现在年轻人有20%的失业率，但事实上越来越多的资料显示，有可能是被低估的。为什么说有可能被低估？宝琦哥，你有看到履历表上面有人穿的这么少吗？你说如果是应征什么模特儿那就算了，他竟然是应征一个文职人员的，就他穿成这样子，就大家都惊呆了。然后人家就讲说，为什么要穿这样？要原来他应征那个老板的秘书，所以想要让老板对他印象深刻，然后对他胸怀大志印象深刻，所以呢，他就直接把那个很伟大的抱负理想给展露出来。所以大家都心里想说，这个如果不是真的因为工作很难找，谁没事要这样子搞？结果他说这个是上海一个，而且是复旦大学经济学院毕业的哦。当然现在有人在质疑说，干嘛今天要给够五币要上海复经大那个复旦大学都要穿成这样，那一般人怎么办？不过不管怎么样，从这边可以凸显出一件事情，确实中国年轻人失业率的问题真的严重。这样子被一个画面吓傻了。对，这发生在印度，刚刚讲到，竟然土石流可怕到什么程度？一个大石从天而降，居然，你看一台、两台，把两台车子给砸了。那两台车给砸了以后，就代表着现在气候暖化，整个天候，哎，刚刚讲，要么就是强降雨，要么强降雨带来了土石流，要么就是地形干旱。那我想多可怕呢？另外一个数字更可怕了。昨天7月3号，是7月3号，居然是有史以来，也就是1979年开始有卫星侦测气候，或者19世纪以来有所有的气温资料里面，整个地球平均17度，对，创下历史纪录。对，我们最近这几天啊，在台湾也可以感受到，你出门一下，几乎人就跟像巧克力要融化了一样。但是呢，19世纪以来就开始有这个气温的一个监测，但是1979年是用卫星来看。卫星来看什么意思？地球是圆的，你卫星可以照到全地球。整个地球。对，但是呢，在过去以来的话，我们的平均温度大概是16度，去年已经接近17度，但今年呢，嘣，17.01度。这个是我们有卫星以来监测最高的一次。昨天，整个地球对平均温度17.1度，对，是整个地球最热的一天。那最热的一个温度来讲的话，会引发什么？会引发很多的极端的一个气候。这就是印度的那加兰邦。对，在这个地方呢，大家因为塞车，好停等的过程当中呢，竟然发生土石流，这一块大石头直接下来砸烂了两台车。对。其实这个画面没有非常的清楚，里面的大人直接走掉了，而且呢还有小朋友是被砸下来之后呢直接跳出了车外，这个是非常可怕的一个情况。而且更可怕的是，以前我们讲到的灾难都是一时一地，比如说印度发生灾难，其他地方可能没有，可是想讲到你现在印度发生了暴雨，发生了土石流，就不是印度，你现在居然什么？你现在居然在那个九州，在日本，在很多的地方，包括在美国，
都是这个样子。对，所以呢，在英国的伦敦帝国理工学院就讲了嘛，这不是我们应该庆祝的里程碑，这么那样的高温，这是对人类和生态系统来讲都是死刑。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在九州的一个暴雨的情况之下，你会觉得说这是瀑布，哇，怎么两个瀑布连那么近 ？No， 这个是登山的一个步道，上面有神社，上面观光客也喜欢去神社上面祈求御守。登山步道，对，但登山步道因为强降雨的情况之下，你这个山林已经没有办法涵养这些水了，所以直接砰砰砰就变成一个瀑布，一个就这样一呼。然后这是另外一个很可怕，这在熊本也是因为强降雨，结果呢，他们的这个。桥断了，桥这样断了，变成个 V 字形，而且最可怕的是，他们到现场去救的时候，他不只是桥断了，他连桥墩都被冲走了。所以呢，桥墩往地下打了几公尺那么深的，都会被冲走。所以这个来讲的话，整个全世界来说，极端气候太可怕了。而且我跟你讲，强降雨已经够可怕了。对，科罗拉多出现冰暴雨。对，你不但是强降雨，而且是冰暴雨。打了会死人的。对，这个冰暴雨发生在什么地方？大家还记不记得之前有个男团叫 One Direction， 他非常的红。然后呢，后来解散之后呢，其中一个成员在这个在科罗拉多要开一个演唱会，开演唱会呢，准备要唱的时候，突然觉得哎，什么东西掉下来？一开始还以为会不会是这是演唱会？对，会不会是、他们做的一个效果，干冰效果没有？后来整个冰雹打下来，他们说大小跟什么样？跟高尔夫球一样。所以呢，当有人受伤的时候，才发现说不对不对。然后呢，直接冲到车上去。你看这些人，就回到车上以后才发现说，哇，几乎每一辆车辆呢都被砸破了他们的挡风玻璃，因为他们的冰雹真的是太大了。很多人都在这一场演唱会都受伤，对，跟逃命一样。那除了在演唱会来讲的话，其实科罗拉多有一个洛基队的一个比赛，他在比赛里面，这个是选手的休息室，要往上出去的时候，发现比赛不用打了。下雨的情况之下呢，再加上还有冰雹是整个冲了进来，一样冰雹，一样是冰雹，那气候对流有多可怕？对，然后呢，有些球员呢就苦中作乐，比赛也不用打了，就跑到上面去。上面来讲，就像是一个下雪的情况，这个冰雹已经下来，然后在那边滑。他说：“哇，这个地方是哪里？这个是棒球场啊！在这种情况之下，因为这个强对流造成这一个整个气候异常的情况下，非常的可怕。好，那这个画面就非常可怕。导播，我们看这科罗拉多州上面，一个欧云大定，就是你说整个天都欧一边啊。对，这个像不像是以前有个科幻电影叫 ID4， 整个黑色的云呢，就把它笼罩在，然后呢，大家就看到哇，前方要下雨了，待会这个强降雨是下到我们这里来。好，除了强降雨之外，我小时候常常讲，大人听说欧提暗的，对，就是景象欧提暗的，就是这种情况，整个乌云密布。好，那这个情况之下呢，接下来就一定是下大雨，下大雨看到这些牛群没地方躲，就只好跑到树林去躲。好，这几只牛其实被冰雹打，对，它不是下雨，对，它还有冰雹。哎，牛的皮有多厚？就这些牛被冰雹打的也受不了了。对，我们小时候去雇牛的时候，牛吼你叫它叫不动，但是冰雹它打到牛都跑得很快。好，这个是科罗拉多的牛，它没事。更可怕是在阿拉巴马州，这个牛全部阵亡了。怎么样？31头的牛，因为也是下降雨，所以呢强降雨，双跑到了这树下面去躲雨，结果没想到竟然雷击。砰的一声打到了这个树干，打到树干之后下来，因为直接我下面还有一些根脉，竟然造成31头牛全部一瞬间死亡。那我们看这个牛群有32头，对，32头只有一头还活着，其他31头全部躺平了。对，全部躺平了，而且他说不知道发生什么事情，他的这些不是更可怕的。这一头牛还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了。对，就是一瞬间，然后大家你不知道说这个雷打下来有多可怕吗？在密西西比州有人拍到这个画面，他的院子里面，他拿着手机在拍，哦，他说奇怪，怎么下雨没下多久，竟然一个雷直接打中了他们庭院的这个树木，你会知道这个雷劈下来，然后呢直接四这个树木四散有多可怕。这个是打中木头。在另外一个地方啊，俄罗斯的一个南部城市，跑到俄罗斯了。对，全球都是有这种极端气候，有一个这个批发市场里面呢，有一个人他就下来准备要去买东西的过程当中呢，像不像是我们过去讲的，在这个科幻电影里面锁定他之后走一走，直接一道雷电棒直接让他整个身体打中他之后呢，倒在地上，雷电竟然就这样子打到人，当场死亡。打马赛克是一个人，对，是一个人。然后他在奔跑过程当中，因为他没有撑雨伞，所以直接打中他，当场就死掉了。好，所以刚才讲的，从北到南，从东到西都有这种
都有这种情况，而这种情况呢，其实真的很罕见。在美国 ，NASCAR 其实是美国他们最流行的一种赛车。在过去来讲的话，他们喜欢用一个圆形的场地，那这一次呢，特别用一个街道赛，想学 F1 弄一个街道赛，结果没想到呢，竟然也是因为天气异常，结果呢雨下了太大，一开始是没有办法换车胎。勉强上阵之后呢，竟然在里面发生塞车，因为撞到墙壁，先K到之后撞到墙壁，然后另外来讲的话，雨胎坏了，来不及干啊，场地还来不及的撞，又直接撞到了轮胎墙，所以在整个过程当中呢，在美国来说呢，美国各地都发生了这种的一个大淹水的情况，在芝加哥，你看这个水，宝杰哥淹到胸口这么高啊，然后呢，很多的这些拖吊车，其实一开始是要拖吊什么？拖吊车辆，可是后来呢，都已经没办法，因为里面有太多小朋友受困，就变成说一个救灾的一个情况，把他们一个一个救走。好，佩臣，今天看到那个数字，哎，真的让人家觉得触目惊心。今天全球平均温度17.01度，这是有史以来最高温度。哎，我们也讲过，你只要气温整个升到了2°C、6°C，那真的是面临了一个灾难，就没想到这个灾难现在变成一个进行式。这个灾难的进行式，我们刚刚看到是大雨，我们看到是土石流，我们看到是冰雹，现在另外一个可怕的是干旱。干旱，导播看这个画面，这个在台湾我们也非常熟悉的巴拿马运河，就现在巴拿马运河，你会发现它的水位大幅的降低。为什么大幅的降低？在很多地方干旱更可怕，是，而且呢，那巴拿马运河的一个干旱严重，已经严重冲击到不仅是巴拿马运河他们自己的经济效益，更夸张的事情是，现在美国的一些包括他们很多有73%的一些化学船或者是石油船 LNG 船，本来都是透过这边来到其他地方的，就现在也因为这样可能会产生一些冲击哦。你说水太险过不去了？对，因为他们现在有一个水深的一个限制，那水深限制呢，它就会变成把你的运量减少40%。换句话说，你本来可以带100公吨的东西的，你现在、这是巴拿马运河旁边的水库。就这个水库干掉，对，你就知道巴拿马运河受到多大影响了。对，然后你知道吗？他们有去统计过，就是说他每一次的那个运闸的船经过之后，都要需要5000万加仑的一个淡水哦。所以呢，因为现在缺水非常严重，他们必须要把一些水留给人民可以使用。因此呢，现在巴拿马运河就说，哎，我现在哦，整个那个水深呢限量，而且呢，我一天可以通过的运输次数也减少。我以前每天可以通过36到34次，现在降到变成只有30到32次啊，所以这样降运量等于少了大概15%左右。结果你知道吗？现在啊，这个南美洲的一个智利下雪是发生暴雨啊，你看这个看起来的画面真是还蛮惊人的、他说他们近期不断的暴雨，然后呢，到目前为止已经有2人死亡，然后3人失踪，超过400人无家可归哦，连总统都到，你看那个真的是以为是海浪，你知道吗？原来是暴雨所造成的。他们说连总统都暂缓行程，跑到灾区去视察，而且这个灾区的严重情况应该是10年来最惨的一个情况哦。现在更可怕的是中国，中国跟他讲的，他有天灾，他有人祸。现在天灾当然暴雨不断，全世界都没有办法免除。可是中国的烂尾楼，中国的这些豆腐渣工程，让这个灾难更可怕了。这个重庆巫山哦，真的吓死人！原本就已经因为那个建筑品质不好，就现在大雨那个大水一冲，它竟然整个掏空了，所以它整个房子就这样坍塌掉了，就下面人都惊呆了，就想说，哎，到底里面还没有人，他说，有，我们其实里面的人已经先撤离了。这个画面更可怕，一个老人家走着，前面的整个土石流就把它给盖住了，就还好他们后来去搜寻那个老人家，那个老人家好像没有大碍啊。不过这个画面真的让人很触目惊心，你没有看，他就一个走着，就走到前面。就后来就土石流整个把它给压住了。还有呢，重庆的万州啊分水镇哦，它也发生同样的土石流坍塌的一个情况哦。这起案件有6人遇难哦。然后呢，他们就说因为重庆的山体，然后整个车子还有施工的状况，怪手都被推掉了，完全都被推掉了。然后他们呢，就最近哦，就中国水利部表示，一共有189条的河流发生超警以上的，也就是警戒水位很高。所以你看这个画面，就是。车子开到一半，前面都觉得不对劲，还好把车停下来，整个山就在你眼前全部都崩塌起来哦。好，那这次你帮我们带来图，今天按照的这个所谓的资料，全球平均温度17.01度，
这是一个可怕的数字吗？这是1979年有卫星来侦测地球温度以来最高温，也是19世纪末全球有这个气温资料以来最可怕的一天。没错，这个全球的平均温哦，其实在19世纪以前，平均温全球的平均温应该是14到15度之间。那后来因为大家工业革命大量使用这个化石燃料，所以让它的气温开始上升。上升，那之前不是那个陈文健小姐她有拍一个叫正负二度 C， 我们还希望说我们的气温能够维持在2050年之前能够不要涨超过两度，可是现在已经有出现15度、16度甚至到17度的状况，因为二氧化碳一直在上升。你说17度已经超过2度了？对，17度就已经超过2度了，所以说这个时间可能几天了。我们看一下今天的这个温度状况，这个是今天下午东亚地区的温度，全部都是红的，全部是红的。然后这个是美洲西部美西地区的，你看到这温度都是预测到今天晚上就他们的白天，到明天的白天都到40度，西部地区亚利桑那都是40度以上。然后这个是非洲地区更不要讲了，都是超过46、48度，就全部都是40度以上。虽然说就算今天把二氧化碳停掉，大家不排放的话，这个二氧化碳在地球还是会存在1到200年的时间，这个会让我们地球持续一个温室效应的结果，所以让温度持续的会上升。所以我们这样讲的，我们的节目做了很多的灾难的报道。过去讲灾难报道就是你今天是美洲，有的时候是美洲暴风雪，但是欧洲天气很好，或者是亚洲下大雪，美洲没有什么事。可是这次不一样，这次我们看了所有的气象资料，是全球北半球每个地方都有灾难。的确，像现在因为是太阳直射北半球，那像这个礼拜，礼拜五我们7月7号是东亚地区的小暑，中国跟台湾都是这样说小暑，然后7月23号是大暑。那我们刚刚看到这个印度地区出现这个47度的高温啊，印度其实常常会出现这个47度的高温。我们刚刚看到那个土石流，对，然后那个大石头整个撞下来，是就是那个高温下大雨造成的。没错，这个所以这个状况是全球性的。它不限于说它是下大雨或者是不下雨，干旱。那下雨的地方当然是旱，是涝、是水灾。那不下雨的地方就是旱灾。好，那这有人讲，今年是圣婴年吗？今年如果是圣婴年，这种热的状况会更可怕吗？没有错，今年应该就是圣婴年的结果哈。那现在应该是说这个美国的 NOAA 这个海洋大气总署，他们预测今年很有机会成一个圣婴年。那圣婴年的话，整个太平洋的海温升高，所以整个台，你可以看这个太平洋的高压，现在这个状况是牺牲从底层到高层都是一个高压牺牲到台湾地区，所以整个东亚地区都受到这个高压的笼罩。所以这几天包括了这个礼拜的后续的5、6日，我们台北的松山，我看到气象局的预报也报到38度，通常它不会报这么高的温度，可是它今天我看到的资料就是它报了38度，松山到38度，还不是花莲哦，还不是那个屏东哦，都报了38度，所以这个温度是持续的增长。那其实这个整个都是一个气候变迁产生的一个结果之一，那这个是高温热浪，这已经是可以确定了。要热多久嘞？这个温度是持续上升的，尤其在现在太阳直射北半球，7、8、9月，这都是温度上升的状况。那因为去年之前我们是反圣婴年，所以台湾一直没有台风。那今年有圣婴年，那台湾今年的台风会增加吗？圣婴年的台风，大部分的反声是在关岛附近啊，它走的距离会很长，那不见得台湾的受到的台风它就会多或者是少，因为它有的时候会转到日本去，会跑掉，转到日本去。那可是圣婴年产生的台风，对东亚地区的话，它绝对是一个中度到强烈的台风，更厉害。只要它通过台湾附近的话，就会遭到很大的灾难，因为它累积的时间更长，是蓄积的能量更大，没错。它所以带的雨带的风会更强，对，它在海上吸饱了能量，然后通过了长的海洋的这个时间的酝酿，它又没有被削弱，又没有减弱，所以它到了台湾或者到了菲律宾来，都是一个非常强的台风，所以这个是我们非常要注意的状况。现在在香港的街头，对，居然贴了很多这种悬赏广告。悬赏广告讲的就是吴佩慈跟他的先生被认为是国际大佬签，这到底出了什么事情？没错，实际上在今天凌晨的时候，很多人在香港的这个所谓的九龙半岛那边的这个海港城这个地方，在尖沙咀这个地方，看到很多人，你看这个是散在路边，很多人都看到这些东西。那东西是什么？悬赏，你看悬赏，对不对 ？Wanted， 对不对？国际级大佬签，那 G 叉叉，吴叉叉，那
人血馒头。其实当在我们节目看久，你就说啊，这个应该是纪晓波，那这应该是他的女朋友，也就是台湾的明星叫这个吴佩慈嘛。所以两个人是这样。那事实上很好，海报有非常多款，还有一款是这个。因为嘛，最近周润发有一个叫别叫我赌神嘛，对不对？那就怎么样？他就叫我死老千，主演纪叉叉，其实就是纪晓波。好，那为什么会这个样子呢？抱歉，因为纪晓波欠了太多钱，现在很多人要追他债。那很多人追他债的时候，那到底纪晓波现在人在哪里？没有人知道。那尤其是你看，事实上现在整个吴佩慈在哪里？吴佩慈他以前住在香港，但他现在已经今年四月他现身的时候，是他跟这个范范夫妻，他回来台湾了，有拍照，然后就说：“哎，感谢你们黑范了一天的投食，然后我好久没有笑得那么夸张了。”所以显见他已经很久没有笑那么多了。为什么？因为目前为止来说的话，这吴佩慈的他的这个男朋友纪晓波现在陷入非常巨大的麻烦里面。怎么样麻烦？为什么麻烦？好，我们现在讲几个状况。第一个，我们前几年的时候，我们台湾媒体曾经报道什么？说哦，这个吴佩慈呢，他不是这个他的男朋友不是送他一个豪宅吗？对。那这个豪宅是这个16亿的这个台币的豪宅，然后还说什么给他很多、那个、房子16亿，对，然后给他很多房子啦、啊，然后很多相关的这个股票，说他的身价高达210亿，比台积电的张忠谋还要更有钱。那时候不是每一次都是炒这个吗？对，然后说这个房子是马上就用现金买下来，就送给吴佩慈。可宝九跟大家讲，事实上现在这个房子呢，已经不是吴佩慈在住哦，而且这个房子根据目前为止香港媒体的报道里面来说，他已经有3胎了。就借了之后再借，再借，借了3次。那借了3次之后，这个房子现在是谁呢？现在是他们原本的债主，叫做吴国辉。也就是说，他们跟他借钱。那现在他们是低价租给他，低价租给他来说，底价是3折左右的出租。他们约莫是月租是38万台币，目前至少要152万，那租期是3年。所以等于是说，他们把这个房子租低价租给你，就当成抵债这样。好，那为什么会陷入这个大麻烦？保佑，主要因为纪晓波，我们知道他其实原本是在这个澳门啊那边去弄这个算是这借钱嘛，就没想到，因为后来他想要他心大了，他想要去塞班岛搞一个赌场，就他拿了一个40年左右的这个博弈的执照。那当时这个你看，我们曾经报道过他在塞班岛这个酒店里面来说，这个赌场里面弄了一个金色的金龙，那这个金龙还有水晶球，那这个要40亿台币啊。就这样子砸下去啊！一个金融值40亿，因为什么？因为当时大家都知道说，哇，澳门这些赌博如果能够来这个地方，一定赚翻，所以他们就投资非常多。可是问题是，因为你啊，你现在后来美国在查你这个塞班岛这个赌场是不是有你涉嫌到贪污，所以这个赌场就有点停顿住。再加上COVID-19爆发，中国打贪，现在整个塞班岛的赌场根本营运不下去。那说他是国际级大佬签，因为他恐怕真的是骗了非常多人去投资。